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虽然说每天去一趟菜市场，购买的食材就会更加的新鲜，但这样不仅麻烦，很多朋友工作忙，根本没有时间。在买菜时，通常就会一次多买上一些，然后放在冰箱中慢慢吃。也有些朋友的父母在乡下，经常会带上一些农家菜放冰箱慢慢吃。本以为冰箱的低温可以延长食物的保存时间，可这些新鲜的蔬菜还没几天，就出现了腐烂的情况，最后就只能浪费了。其实保存果蔬有妙招，只要将它们简单处理一下，就可以多放1个星期都新鲜。下面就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吧。瓜果蔬菜如果一时吃不完，可以先去掉蔬菜损坏腐烂的部分，清除泥土等脏东西，再晾干蔬菜表面的水分，使用牛皮纸、厨房纸巾等将蔬菜包裹起来，放进保鲜袋中，放入冰箱。原来蔬菜上的泥土含大量微生物，微生物不断繁殖，就会分解蔬菜中的营养成分。如果蔬菜本身表面受损，更易受微生物侵袭。再者，绿叶蔬菜含水量较多，在冰箱低温下仍有呼吸作用，会呼出水汽。如果仅使用密封的保鲜袋，水汽很容易凝结，加速蔬菜变质。用厨房纸巾包裹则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结球类蔬菜保鲜秘诀：保鲜膜包裹包菜、花菜、结球生菜、紫甘蓝、大白菜等结球类蔬菜的储存则简单很多，将其用保鲜膜紧紧包裹起来，再放进冰箱即可。1. 芹菜。平常我们买回家的芹菜，不管是放冰箱还是放常温处，不到半天的时间，叶子就会打蔫，时间再长点，它的茎就会变老，吃起来有很多的粗纤维。像我家，每年在芹菜大量上市的时候，都会买上好几斤放在家里慢慢吃。想要芹菜一直保持新鲜的方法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可以拿个小桶，家里没有的，也可以拿个空油桶，将上半部分剪掉并清洗干净后，直接把芹菜的根部放在里面，然后再接入没过根部的水，就这样放在家里阴凉的地方，就算放上几个星期，芹菜依旧鲜嫩。2. 芒果。因为运输行业的发展，现在热带水果在北方也是1年4季可以吃到了。大家经常从网上买整箱的芒果，这样价格比较合适。可是芒果属于热带水果，是不可以放在冰箱中保存的，不放冰箱又容易腐烂，那该如何保存呢？首先把芒果用报纸包起来，然后放在不用的纸箱中，为了避免挤压磕碰致使芒果坏掉，放在纸箱中不要叠加超过2层，然后放入1包防腐剂，盖上纸箱后放在阴凉干燥处保存。这个方法可以存放2周。3. 根茎类蔬菜。土豆、红薯、南瓜、洋葱等根茎类食物适合放在阴凉干燥处的室内，最好用纸箱子存放起来。土豆、红薯这类容易发芽的，为防止发芽，可以放1个苹果进去，就可以有效抑制发芽。茄子也不适合放冰箱，会容心里往外坏。黄瓜其实很多朋友喜欢直接放冰箱，1、2天吃完还好，吃不完很容易衰老变软，没有水分，所以放冰箱以前最好用保鲜膜包一下，这样可以延长保存时间。最好的方法是把黄瓜用报纸包起来，放在阴凉通风处，这样黄瓜可以保持脆爽水嫩的口感。4. 香蕉。香蕉是最常见的热带水果之一。成熟的香蕉虽然香甜好吃，但是它的储存也十分让人头疼，因为香蕉放2、3天就会坏掉，尤其是熟透的香蕉，
那么香蕉应该如何储存呢？教你一招，香蕉放半个月都不坏。新买回来的香蕉用清水将外表冲洗干净，因为现在很多香蕉在产地摘下来的时候都是青色的，也是因为香蕉在运输的过程中更容易存放。如果摘下来成熟的香蕉，半路上就可能坏掉了。水果商在运输出售时都会涂抹催熟剂，这样香蕉很快就会变熟变黄。用清水冲洗的目的就是洗去催熟剂。清洗完了之后，用纸巾擦掉水分，打湿一张纸巾包住香蕉的根部，这样可以降低香蕉释放的乙烯，保存半个月都不会坏。耐寒的蔬菜和水果，如苹果、白萝卜、胡萝卜。另外，土豆、大蒜、洋葱等都属于有休眠期的蔬菜，在休眠期时可以常温保存。出了休眠期的土豆，表皮呈现出要发芽的迹象，就需要放入冰箱保存。另外，耐寒的娃娃菜、小油菜可以放进冰箱0度保鲜层，如果家里没有暖气0度保鲜层，也可以放进4度冷藏室。冰箱温度有讲究，冰箱冷藏室和冷冻室的温度也有讲究。一般冷藏室的温度设置在5度以下，冷冻室设置在零下18度左右较佳，有利于抑制食物中致病菌的生长和繁殖，更好地发挥食物保鲜的作用。冰箱不要塞太满，冰箱塞太满，空气无法正常循环，会导致冰箱温度升高，促进细菌生长繁殖，还会加快食物的腐败。一般来说，冰箱最多放70%满。做好冰箱清洁，清除细菌少异味，合理使用保鲜盒。无论是剩饭剩菜、各种调味酱等熟食，还是水果、需要解冻的肉类等，都建议用保鲜盒或保鲜膜独立密封保存，既有助于防止串味，也有助于减少细菌繁殖及交叉污染。可以叠放的保鲜盒更能节省空间。我们有没有方法可以延长蔬果的保存时间呢？用保鲜袋。顾名思义，保鲜袋的主要功效是用来保鲜的。平时我们经常会用它来保存菜品熟食，来防止污染或串味。其实它还可以为新鲜的蔬果保鲜。我们所有的水果，尤其蔬菜，采摘后仍有生命活动，会需要氧气水分，需要消耗自身的营养物质，还会产生乙烯。保鲜袋包裹后，它的氧分压会越来越低，会达到理想状态，这是保鲜袋的最大作用。水果腐烂，一方面是因为水分丢失，放入保鲜袋中会防止水分进一步丢失。一般蔬果放到冰箱里，它的保质期可能就2天到3天，加了保鲜袋以后，不同的蔬菜水果，它的保鲜时间一般会延长6天到8天不等。隔绝氧气，避免细菌侵蚀，保鲜袋口经过密封处理，可以隔绝一部分氧气，甚至还能防止冰箱内细菌的交叉感染，故而可以延长蔬果的保存期限。好了，今天的精彩视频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